自中途岛战役后，日本海军虽遭受重创，但仍保有5艘航空母舰、战列舰和驱逐舰1艘未损。国内工厂在持续不断的生产新型飞机。此外，日本陆军在所罗门群岛大力修筑海空基地，欲以此为跳板进攻澳大利亚，切断美军的补给线。所以中途岛战役仅是遏制了日军猛烈的攻势，但尚未扭转太平洋战争的整体走向。1942年，美国首次对日本发起了大规模反攻，海军几乎掏出了全部家底，派出了3艘航母、12艘巡洋舰以及其他舰船，共计50余艘。由于拉包尔是日军重点设防的老巢，驻有强大的岸基飞行部队，并由之联合舰队提供警戒和支援，因此美军司令尼米兹计划先在所罗门群岛的瓜岛登陆，再逐步后过去。然而谁有料到，双方竟在这小小的瓜岛激战半年之久，上演了太平洋战争中最血腥的一幕。8月7号，美军舰队率先对日军阵地发起了猛烈炮击，随后航母上的战机迅速起飞，进行第二轮的轰炸和扫射。在强大的火力掩护下，19000名美军开始向滩头递进，士兵们摩拳擦掌，已做好了一场血战的准备。但他们没有遇到日军的任何抵抗，各部就像演习一样顺利地登上瓜岛，并成功占领了机场。唯一的伤员是一名开椰子时误伤到手的士兵。胜利来得如此简单，以至于让人不得不怀疑这是日军设下的陷阱。几个星期后，美军才明白，岛上的3000日军扛不住强大的火力，早已逃往了西边，而留给美军的是无穷无尽的瘴气和毒虫。恶劣的环境导致大部分士兵都染上了疟疾。日本听闻美军登陆后非常震惊，决定不惜一切代价夺回瓜岛。8月8号，日军率先派出7艘巡洋舰和1艘驱逐舰紧急南下增援。显然这点力量还无法和美舰硬刚，于是日舰趁着夜半更深，悄悄钻进了美舰编队里。面对忽如其来的偷袭，美舰毫无防备，直接被打懵了，仅仅几个小时便损失了4艘巡洋舰。不幸中的万幸是，日舰取得一定的战果后，便选择全身而退。当时美军航母已全部撤离，如果日舰乘胜追击，那混乱的美军舰队很可能被全部歼灭。美国的首次反攻计划将以失败而告终，瓜岛上的部队也将面临着极其悲惨的命运。而获得喘息的日本将进一步积蓄力量，实现山本56心心念念的决战计划。多年来，此战一直是人们争论的焦点。有历史学家认为日舰错失了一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但指挥官三川解释说，他并不知道美军航母已经撤离，就当时的条件来讲，他已经做出了最好的选择。回传战报时，三川声称击沉了美军的12艘巡洋舰，接着上级又将这个数字提高到了20艘。当这份浮夸的报告送达东京时，军方的总部领导认为这个数字还是太过保守，又将美军的损失改为了28艘军舰和30艘运输船。在经过各路媒体的吹嘘，美国的海军实力直接下降到了3流水平。当时日本全民上下都沉浸在喜大普奔的气氛中，就连日本军方也认为弹指间就能使瓜岛上的美军灰飞烟灭，所以他们仅仅派了1000人去增援瓜岛。是的，你没听错，确实是1000人，确切的说是960个。他们甚至已经提前准备好了劝降书。8月16号晚，这支千人小队高喊着天皇万岁，向美军发起了自杀式冲锋。自清末的日俄战争以来，日本陆军最擅长的战术就是在机枪大炮的火力掩护下，抬着38大盖冲到敌阵里，靠拼刺刀取胜。40多年过去了，他们的口号没变，枪没变，战术也没变。而美军登陆后，迅速修建了一系列防御工事，布置了机枪300挺，大炮50门，火力远远超过了日军。另外还有舰队和飞机支援。最终这场偷袭以日军的惨败告终，阵亡率高达85%。到9月上旬，日本第2波增援部队抵达瓜岛，共计6000余人。这次他们的战术依旧是无脑冲锋拼白刃战，结果再次陷入美军的交叉火力中，死伤无数，血几乎染红了整片高地。10月下旬，被誉为作战之神的千正信集结了15000名日军，向美军的阵地发起了大规模总攻。这次日军把口号改为了天佑神助，以报皇恩。战术方面终于做出了一些调整，从集中式送人头改为分散式送人头，结果死得更惨更快，上万士兵几乎全部被歼。看到这里，很多人不禁要问，日军经历了这么多的惨败后，为啥还不改变这种愚蠢僵化的战术？近代以来，日本一直进行军国主义的洗脑教育，让每个士兵都相信他们有着异于常人的精神力量，战斗时只要保持这种高昂的攻击精神，就能免疫机枪等一切物理伤害。总而言之，上了前线只管往前冲，只要不怕死就不会死。正因为过度强调战斗意志，日军才忽视了战术和科学技术的重要性，
导致他们一再把肉弹石冲锋作为主要的进攻手段。空战方面，美军依靠着航母上的舰载机始终掌握着绝对的制空权，而日军的飞机则从600英里外的拉包尔起飞，赶到瓜岛后或立马进入战斗。人的精力都有个临界点，过了这点将会产生一种由心的疲惫，短时间内很难恢复。此外，日军没有休假轮换制度，除了战死几乎没机会回家，长期以往飞行员的身体根本吃不消，战斗力大打折扣。部分零式战斗机抵达战场后，常常会做出漂移、翻跟头等一系列高难度动作，以彰显他们的技术有多牛。相比之下，美军并不擅长这些花里胡哨的杂技，他们只是精确地对准目标，让它成为大海的一部分。在长达6个多月的激战里，日本驱逐舰总是能在美舰的眼皮底下一次又一次地成功将增援部队送上瓜岛，由此还得了一个称号，叫东京特快。至11月，日本已将2万多名士兵运送上岸，实力看似得到了加强，但这么多的人很难全部隐藏到丛林中，反而更容易遭到空袭和美舰的猛烈炮击。孙子兵法说围城必有一缺，美国之所以容忍日本不断增援，正是为了将他们的力量源源不断地引到瓜岛这座天坑里。只要日军一直坚持从600英里外发动空袭，从3000英里外的本土不断赶来增援，那么美军便能以逸待劳，巨额歼之。当瓜岛厮杀时，双方的航母编队也在附近海域展开了一场大会战。自中途岛惨败后，山本依然坚持决战的目标，毫不动摇。此役他再次押上了全部家当，计划以轻型巡洋舰为诱饵，引出美军航母，再让经验丰富的南云忠一带着主力舰队上去，将其一举歼灭。掌握了制海权后，瓜岛的美军也就成了孤魂野鬼，迟早必败。然而现实并没有按照他的剧本来发展，这次海军对决本质上是一场混乱且毫无章法的遭遇战。10月24号，美日的航母编队在相隔300海里时，双方都有判断出对手就在附近，可谁都不清楚对方的具体位置。下午1点，日本航母龙香号正派飞机去支援瓜岛的陆军作战时，暴露了本部位置。美军于是派出38架战机击沉了龙香号。到11月底，日军的30多架舰载机扑向了美军的企业号航母。眼见攻势猛烈，美军的护航舰迅速合围过来，为企业号构成了一道防御型弹幕。虽然企业号的舰体遭到重创，但美军很快发起反攻，击沉了日军的1艘运兵船、1艘驱逐舰，船上的上万日军全部葬身海底。最终山本取消行动，召回了其他舰船。自此，瓜岛上的数万日军成为了真正的孤魂野鬼，补给线被美军彻底切断。日本怎么也没料到，如此多的天孙竟然打不过美军，而残存的3万多个日军由于缺乏补给，只能靠细树皮来充饥，饿死病死的多达9000多人。1943年2月，日军派出300架飞机、58艘舰船，佯装对瓜岛发起反攻。在夜战的掩护下，驱逐舰把瓜岛上身体健康的日军分批转运出来，伤病人员则任由他们在岛上自生自灭。当时美军完全掌握了制空权和制海权，但日本依然通过周密的计划，从他们眼皮底下成功转运出了1万多个士兵，上演了一出戏剧性的金蝉脱壳。而在长达6个月的血战中，双方海军和空军的兵力损失大致相当，但日军一共阵亡了2800多人，是美军的5倍之多。这种悬殊的伤亡结果彻底打破了日本陆军不可战胜的神话。自此，日军在太平洋战场上从攻势转为了守势。那在接下来的战役中，日本又是如何一步步走向败亡的？请待我下期分解。